皇上，龙角高台，揭盖头了。坐福。 饮合卺酒，请皇上皇后饮合卺酒。皇上皇后百年合欢。 上子孙波波，皇上皇后多子多福。生的，要的就是生的，千金难换皇后娘娘这句话。皇后说生的，自然是生的，啊。 我先松饭歇吧。哎，啊，皇上啊，臣妾真是累坏了。是啊，朕的脸都笑僵了。朕知道，今日皇后的册礼让你受累了。臣妾的腰都快断了。是吗？嗯。朕替你捏捏。 怎么样，朕的力道还可以吧？可以，皇上力道深厚。哎呀，如懿啊，你知道吗？此刻朕的心里啊，才算是真正的踏实了。不只是你做了朕的皇后，而是你终于可以真真切切的同朕在一起了。朕知道。 这一路上，你受了许多苦，可如今呢，你是朕的正妻了，可以生同亲，死同穴，咱们可永远在一起了。皇上啊，臣妾但愿和皇上此生长久，不相欺，不相负。好，此生长久，不相欺，不相负。 君无戏言，这个君不仅是天下君王，更是你的枕畔夫君。那不如咱们安置吧，眼睛都睁不开了。<笑>瞧你累的。好，来人，更衣。这封侯大典真是风光啊！皇上对皇后娘娘真好，皇后娘娘可真美。 真好看。聊什么呢？皇上都休息了还聊，赶紧收拾去。是。林大人辛劳啊，李公公辛劳，这皇上大婚，
这一刻也离不开您呢。哎，今儿是喜事，再忙也高兴。是，我再去那边看看。李公公辛苦。 就寝吧，本宫第一次见立侯大典呢，真是热闹宏大呀，怪不得人人都想往上爬。主儿，您的路还长远着呢，将来一定会青云直上。 青云直上，本宫这辈子怕是没指望成为皇后。若能做个皇贵妃，也就心满意足了。这样，额娘就不会看不起本宫了吧？主儿，让奴婢扶您进去歇息吧。 都喝这么多了，还要喝？你这不折腾人吗？哎呀，你今儿是真高兴啊！啊，看上皇上娶亲，你也想娶了是吧？嗯，这是你说的啊，你别扯上我。哎，我现在还真有一姑娘，每天让我朝思暮想的，嗯，就是令嫔宫里的兰翠。哎，那模样，令嫔身边的人。 你想都别想，怎么着？你是又担心令嫔了吧？这皇上立了皇后，你怕她被冷落？谁说坐上皇后的位子就可以幸福美满高枕无忧了？嘘，哎呀，兄弟，这话可不能乱说。我倒是觉着。 可能会有更多的痛苦，让人心疼。嗨，这谁的婆娘谁心疼？你心疼个什么劲儿啊？切，你说说你，这把年纪了还不成个家，整天孤单单的。嗯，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整天孤孤单单，我更不知道。 他是什么时候在我心里落下一个影儿，一个只能远不能近的影儿？我只能远远的看着他，但是他的高兴和伤心我都懂，我懂。现如今他好了，哼，我自然是高兴的，我很高兴。但是高兴之余， 我还是担心，不知道来日他还会受多少痛苦，还有磨难。你看看你，还是想着你的令主不是？嗯，来来来，我陪你喝。